好，那刚才已经做了 filter，看看这些的一步的动作啊，做完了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，就用做 filter，filter 就是针对哪一个变量里面，你可以去用逻辑的判断啊，大于等于，小于不等于。好，那这边就直接找出来是编号66，这个它是只有消费的量。笔资料，啊，消费了2笔资料，那你也可以看出来它的 frequency 啊，它的 frequency 就是二啊，我是针对这个022的这个值啊，95它是几笔？它是4笔的资料，一二三四，有的时候我要去 check 一下哈，答案对不对？啊，不要认为说，哎，我下的语法都是对的，所以说做完之后一定还要再去 double check，对不对？找一笔、两笔、三笔出来，啊，不然怎么样？假设你这边分去，这个 F 算错了，N 算错了，后面再去做也都错了，就叫做 garbage in 就 garbage out。所以说各位在这个分析的时候，每一项出来的结果，你一定都要去不要 trust 你的程式的能力啊。万一出错了，就想一下。好，那接下来就要开始去绘图了啊，因为绘图才是让主管啊可以去看到一些的原委啊。好，那接下来这个只是一个图形的场景的哈，它的这个主题 things 啊，那就是安排它一些大小啊、长度啊这些，你们都可以回去的时候可以自己试试看。好。那我们现在接下来做什么动作呢？动作呢，就是去做把，因为我们刚才有提到嘛，这些的 frequency 跟 recency 它是连续性的变数，那 f 到底是多少？刚才有没有看到？不知道嘛，对不对？啊，f 大概是多少？回来最多次的是谁？然后回来最多的大概是。这90天里面是回天天都有来吗？对不对？还是说回来多少次？我们要去做一个计算啊。好，那我们用的就是刚好这一次又是 ggplot2，那我们针对的就是刚才找出来的这个289笔的订单里面去画什么图呢？去画 x 轴就是frequency 频率。啊，以频率来看，那我们画了什么图呢？画的是这个 histogram 直方图。记得直方图是单因子变数。啊，什么叫单因子变数？最常见的就是看到我们年龄的分布，我的客户群年龄的分布，15岁的有多少位？20岁的有多少位？50岁的有多少位？然后一个去帮一个帮去做累加，50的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50个。就画一条长的一个 bar 的柱状图，好，那一样。那这边执行，你可以整个 mark 之后执行，或者是游标移到，只要它这个207和216中间任何一个，它都可以去执行。好，执行完了之后来看到没有，这个就画了一个直方图出来了，啊，这边可以放大。好，那这个代表什么意义呢？它是代表。这个是我们的消费的频率，那这个不是订单的编号，这个是 count 的个数，人的个数，代表说这一个289笔的订单啊，只消费一次的几个人，大概就是40出40，这边看起来可能是40、20、13，那消费两次的，就是回来两次的这。2个月回来两次的大概46，啊，因为这50几了，因为这个是60嘛，这个大概是50，啊50几，那3次的61或者62，好，那9次的呢，大概只有一个两个，啊，就是这3个月回来9次，3个月回来9次代表什么意思？假设平均的话，3个月回来9次，每个月就是3次。几乎大概一个礼拜会来一次，对不对？
这个就是忠实的顾客了啊。那我们为什么要找出来这个？因为我们要去区分嘛，到底是用这九个分几个区，对不对？啊，假设我一都是分五群，那就除以二嘛，所以一二就是一群，啊，然后1到2是一群，然后3、4是一群，然后5、6又是一群，啊，7、8又是一群，或者是大于九以上的是一群，啊，等一下我们就会看到怎么去切这个群。好，那接下来还是也是一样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刚才也是用 histogram，接下来我们想要去看 recency 这个最少是多少人，然后的次数是多少，然后最大的天数是多少，我刚才从原来的资料集看不出来，对不对？好，一样，这个 histogram 就可以去看它的频率，好的。distribution 它的分布，好，一样的把它放大，啊，这个图形又代表什么意义呢？这个就是代表我的 n 一共是到多少？大概是到89了啊，还不到90，表示我们从这个来看，这个是一啊，一的话其实就是当天4月11号那一天基转日的时候来电的人数呢，大概是13位。那两天前大概是4位，3天前大概16位，啊，16、17位。好，这个是看看我们的 recency 的这个分布。好，那这边就有讲了哈，我们大概怎么分呢？我们现在分成了大概就是一二三，因为一到九嘛，我们就分成了1、2、3、4、5，分成5类。其实我们这次的案例是分成6类了啊。这个我们的 frequency 是一二三四五，然后再多一个是大于五以上，就是6次、7次、8次、9次的，把它分成另外一个族群。那刚才这个地方呢？它的这一个 n 的分法呢，不是用平均值，它用了一些的 domain 的话，它认为这一个是一个断层，对不对？这边这一群很类似，这边又是一群，那这边可能又是一群，这边又是一群，所以你可不可以把这边当成一群也可以啊？啊，这边就是 domain 号了，哎，那它这个案例怎么分呢？这个 recency 0到7，它成为一个。那当然，这个是最好的。我们刚才谈到最好的编号是在第五嘛，啊，然后8到15天，16天到22天，23天到30天，31天到55天，那最后是55天以上的，也就是在大概在55天，因为这个已经看不太清楚了哈，55大概是在这边。哎，看到没？这边就刚好是一个段，55以上的把它当成最后一类，好，那理解了这些 R 的分布和我们的 N 的分布之后，接下来就是怎么样去把连续型切成类别型，好，OK，试试看，先把这个看一下。